大家好，我是查理。今天的影片呢是非常非常久没有发的穿搭影片，然后这个穿搭影片呢是我和 Sevier 合作的。那我就从他们的网站上选了几套我比较喜欢的，然后就用这几套重复穿搭给你们看。然后今天的影片呢其实有95折的折扣嘛，所以如果最近想要买东西的人可以看看这里面有没有你喜欢的。像第一套呢我觉得超划算，它是一个三件组，它就是一个针织背心、针织的裤子，还有一个针织的外套。然后它的材质呢是非常薄的，是属于比较春天的时候可以穿，厚度没有那么厚。那它裤子的部分呢，裤头它是有一条线可以让你绑，所以就可以调松紧。那它材质因为很薄又很软的关系，所以你可以看得到它其实很贴我的线条，就是我的腿的线条啊、屁股的线条啊都看得很清楚。那穿起来就是很轻松的感觉，而且你可以看到它的裤档做的是比较低的，就是很宽松，不是很贴身的这样。那这个针织套装组呢，它还有一个可可色的，可是我选黑色的原因是因为黑色会比较显白，而且显瘦，然后而且就是气场看起来会比较强大。然后还有个优点就是，比如说你身上有一些肥肉的地方，比如说小腹凸出来啊，黑色会让它看得比较不那么明显。我现在身上穿的还是同样一件裤子，只是换了一件针织上衣，这是一件白色的，然后后背有绑带的针织上衣。那我觉得它后背绑带的地方，就是其实设计也蛮好的，穿上身会看起来蛮好看。而且它设计好的地方是因为它不会让你露出内衣的那个扣的地方，就露得刚刚好。那它的版型是比较宽松的，而且是比较长版的。材质的部分呢是比较针织，然后不会刺，穿起来就是很舒服这样。那版型比较宽大，那它的厚度呢我觉得比刚刚的针织还要来得厚一点。那第三套呢是刚刚第一套的背心，再搭上一件西装裤。这一件西装裤呢乍看之下是白色，可它其实不是全白的，它是乳白色的。那我的身高呢156，那臀围差不多是 33.5， 腰围25左右，我穿起来非常的刚好，超级刚好的。那它的腰大概是在我的肚脐的部分，算是蛮高腰的，可是它的版型我觉得非常好，很挺而且又不易皱。那我很喜欢这一套穿搭，我觉得很都会的感觉。第四套呢，我的上衣换成一件黑色长袖的，那你可以看得到它是宽袖，就是很流行的宽袖，我到现在都还是很喜欢。那它材质的部分呢很软很软，很像是莫代尔材质，可是又很薄。这一件其实很薄，可以看得到你里面穿什么，可是我就直接穿黑色的背心，我觉得这样很性感。那如果你比较不想要露的人，里面还要再搭一件小可爱才不会透。然后我身上的这个包包我觉得它非常的好搭，因为只要你的穿搭里面有白色或是咖啡色的话，都可以跟这个包包搭起来。这个包虽然不是真皮的，可是它的皮质非常的软，你一看到觉得哇，这包好有质感哦。然后它除了我身上的这一条比较细比较长的背带以外呢，还有另外附一条比较短的宽背带。第五套呢还是同样一条西装白裤，只是我搭上了一个 T-shirt， 我觉得这样看起来比较休闲。那这个 T-shirt 它的版型其实是很宽大的，你看它的袖子的部分我折了2折，我觉得折起来看起来会比较有精神。而且它其实是长版的，如果放下来的话呢是可以遮住我的屁股的。那这个 T-shirt 有2个颜色，我现在身上穿的是可可色，我觉得穿这颜色一定要化妆看起来才会有精神。然后另外一个颜色呢是深蓝色的，我待会会示范。第六套呢就是用这件深蓝色的 T-shirt 搭上我自己的高腰牛仔裤，是 Levi's 的。我男朋友一直说我穿这样很像瑞典的农夫，可是我很喜欢这种复古的感觉啊，很烦欸。好，然后再来最后一套呢就是比较喝喜酒的时候可以穿，或者是你平常穿的比较小女人的人呢可以穿，是一件有厚度的叶子形状的蕾丝洋装。然后它的颜色其实是米白色，不是全白的。我觉得它最美的地方呢就是它的手，可以微微的看得到你的手臂，还有它下摆的地方。那这件洋装呢它其实是有内里的，可是我还是觉得建议要穿浅色的内衣裤，看起来才不会透。
好，那这就是今天的影片啦。如果你们想要知道95折折扣码的话呢，可以点下方的资讯栏，里面有写，然后还有附上每一件单品的网站连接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咯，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哦，拜拜。